那打呼其实打呼本身这件事情呢，就是因为松弛造成的如果说年轻人有打呼那常常是太胖了或者是喝了酒神经是松弛，就是神经导致肌肉的松弛其实说穿了就是松弛。那松弛呢，原因是在老化老化是为什么？老化就是缺氧缺氧不够力那没有办法维持这个弹性，你知道软掉了所以根本的原因就是叫做缺氧。那但是呢，这个缺氧的问题呢，它没有那么容易改善所以我们可以透过使用 Q10 使用 Q10 来减少这个缺氧带来的副作用就是减少这个松弛减少松弛所以产品有在用或者没在用都一样那我们就算没有在用三冠王，我们可以使用 Q10 那如果有在使用三冠王的话我们可以稍微加一点量甚至大白小红跟 Q10 同时都加量应该可以看得出这个成效来除非说其他的地方分去了其他的地方分去了那就是如果说一般还算比较健康的人的话光是加上 Q10 可能都已经可以感受到效果但是如果说有其他状况那我们特性就是这样甚至大白小红跟 Q10 同时都加量应该可以看得出这个成效来除非说其他的地方分去了其他的地方分去了那就是如果说一般还算比较健康的人的话光是加上 Q10 可能都已经可以感受到效果但是如果说有其他状况那我们特性就是这样它一定是去到最弱的地方如果最弱的次弱的都还没有被满足那如果我们这个咽喉这里它是第三弱、第四弱、第五弱的话，它根本就轮不到那就尴尬了那 Q10 的话，它因为是比较随着这个循环是随便分布的所以用 Q10 的话量一拉上去量一放大你就比较容易可以感受得到所以第一建议就是使用 Q10 那量的话因人而异要自己去实验